如果上课时我不一直碎念，你后面就会做失败。不是因为你手不巧，是因为有些小动作一开始没做好，后面就会变成很明显的问题。很多人第一次做木笔，最怕的是自己手不巧会失败。但我教了这么多年，发现很多时候作品出问题，不是因为你手不巧，是前面某一个小动作没有做到位，角度差一点，顺序快一点，木纹没看清楚，力道多一点。当下你可能觉得好像没差，可是做到后面问题就会慢慢跑出来。所以我上课时才会一直提醒，先不要急，先看清楚，先把这一步做好。因为每一个动作都会影响后面，前面一个小失误，到最后可能就会变成很明显的问题。有时候学员会觉得老师怎么一直碎念，但其实我不是想管你，我是想让你最后带走一支自己满意的作品。你以为我在碎念，其实我是在帮你避开后面会后悔的地方。